开始录了。嗯，好。那你要换卡吗？我当然是休息才换啊。现在哪休息？现在就要下去回家啦。你不录了？那算了算了算了，没关系啊。你不录了？就不录了。为什么？有始有终。等等等等。我不要在这里换卡啦，这样能搞哎、欸。好精彩。真的吗？真的啊。哦。好。我以为中间会休息一下、啊。没有啊，就回去啊。刚刚你没休息到啊，本来就是要休息啊。那你现在怎样？你现在怎样？中间休息啊。提不下，啊呜！哎呀！心腰提不是很下来。啊！啊！哎呦喂呀！一块雪掉我身上！我满脸是血吧？啊？没事啊，没事啊。我要擦一擦。起来！哎呀，后好冷哦！哎呀，太窄了，太窄了，我不。
走，还是你要跟他走柱子中间？啊？你要柱子中间对我来说太窄了，我反而会过不了。两边太窄。过柱子，哦妈，被人家挖好深哦，要死了！我这样怎么过得去？今天这里怎么变这么粗啊？早上来还不会吧？现在很难下去耶。哪一个中间那一道？那些真的很窄耶。我这脚抬不起来耶。哪里呀？不管啊，下去就 OK 啊。我现在一只脚拔不出来，而且我不想在这里穿鞋子，所以我一定要拔出来。你要凹脚？哈？你要转向？但是我现在这个卡在里面，我拔不出来。其实它没有很重，只是因为脚姿势的问题，我拔不出。很重哎，拿不起来，我好累哦。我这只脚拿不出来，这不是我早上来的那里耶。这边挖深了，就是。还是左边那一道。还在哪边？左边。左边啊。哪边？左边。那个树林的左边。真的吗？真的。然后在前面那边切回来。哦，好累哦。你看右前方那个人，就是一下子就结束了。右前方哪个人？哪个人啊？现在走掉了。哦，那我先等我把板子放好才行。但是我还想反另外一面，我想往那边走。我刚刚整个大打滑，你有看到吗？没有，而且就整个滚下来。你刚滚的地方我也滚了一下。啊，这里我也滚了，你有看到吗？你都没有录到，可惜哦。这里也太多雪了，我这样也站不起。对，还会停下来。哦，好累哦，这样一次就累死。这样起来啊。那边比较多，我刚就是要去啊，然后卡住了。
我平常滑的那个吗？啊，我知道了啦，这个是我说树的这边很可怕，我不敢来，我都今天都走树的右边。有啦。这是很恐怖哎、欸！要继续换那个是不是？好，滑到现在都没休息过呢。对啊，尿了尿，那能休息为什么不休息？休息一下。来吧。后面人家关门了。没有，帮我们关门进出了。哦。嗯。我们这也都没休息过哎。我们俩到一点半出门就没休息。就说你们没有休息。你刚好看到我在打滚吗？跳直了。你翻的地方我也跟着翻，为什么？那个地方我整个血板插进去，我血板卡，就是切过来卡不住，没血啊，卡不住，是血太，我就插到血里，然后就攻，然后啥，然后倒血板，有，我的剥皮以后其实看灯号也看得出来，里面红有灯吗？右上角有个灯在闪。对啊，右上角很奇怪、啊。对啊，怎么是个那么奇怪的位置？它充电灯也是长。
一张照吧。今天从上面滚下来的，而且雾也散开了。拜拜啦，拜拜啦，拜拜啦，以后再来。要从这边是不是？对啊，前面分岔路要看一下。哪里啊？看到路吧。怎么？他比这边呢？这边，他说这边。你要不要再看一次地图啊？不是，他是在那里分界的。他去高后吗？还是？其实是第三佩尔跟贡多拉的中间下去，不是第三佩尔是两台的，跟贡多拉中间下去。好，就会看到二之四。往那边吧。你干嘛突然刷我后面？你要不要再看一次地图？这个第三佩尔呢？你看嘛，是第三佩尔之后，第三佩尔之后的右边。我看一下。哎，等等，要不要拍个照？去下面拍个照，拍个360啊，三个人。在这个缆车之后啦。对啊，
转啊。好，那就是在 GoPro 那边右转啊。不是 GoPro 啊。对啊，你地图还我，还我。你到底看不看得懂？它的线是超过缆车站的。没有，它就横着画。好，走。哦，我说到前面，我们一起用那个拍张照。好，拍照。拍到前面那种比较凸的地方啊。现在天气那么好，把它拍一下啊。我说那个路线好像被围住了。对啊。哦，所以你是说不是直接下，是不是？哦。这怎么那么高的感觉啊？照相，360呢？这里可能都会拍到一片白的、欸。
红的，红的。对啊，对，它会绕一下这样子。可恶哎！哇！好，膝盖好痛，膝盖好痛，我竟然摔到反掉了。对对对，哎，等等，莫停，360。莫不要再跑了。好像是中间，对不对？右边感觉也是黑线。看2-4吧。好好好，来360。要在这里360，包含2-4是不是？不然嘞，你都停在这了，过来过来集合。我就已经在了，摸过来。我要 set up 一下。谁看得懂？糟糕。右边不是直走吗？直走是 central， 这边是红线啊，就是它绕一下才会接到 central。但是那它等等，它明明画一个黑的，左边黑的，右边直走是红的，不是红的吗？他不是说那个是红还是黑吧？是啦，它那个旁边那个方框就是黑的或红的啊。是啊、哦，可是它跟地图不一样啊。你自己再看一下它跟缆车的方向。都会写要去哪里。那我们就是要去广东啦，广东啊，就是白华。哎呦，我要湿到里面去，好惨啊！啊，那你睡透一下，我再看一下。你跟我回来哦。对啊，我们现在这里啊，不对哦。我们在2-4。啊，这两个都是啦，都是红的啦。这两个都是红的。反正就是要去白华嘛。是他中间下到某一段的时候才会接到分手。啊，还在闹。对。我很忙哎、欸。指路的耳机上，他说找右边就对了。对。然后他会不会故意指个黑线？应该不会啊。他是好心人吧？对啊，所以他看我们跌得那么惨，讲的就对啦。我说我要去白华，他说好啊，你看到那个牌子走右边就对了。好，来拍照吼。好哦。非常够高吗？好。然后低一点，再低一点。你怎么摔倒了？他如果可以熬90度就好，就可以。那为什么不这样伸出去就好？这样是不是可以？是啊。好。所以你们决定要走哪边？我要走红色就对。你要屁股对我。你要绕到那边去，好。什么东西？好。哎，走没有？好，好了吗？莫你没看，你烦不烦啊？没关系了。看，一二三，好。但我手就会很明显的伸长，这样很白痴哎、欸。好。好。手吗？电脑废
的话，走右边到底对不对？我要再靠近一次那个牌子。等我一下，不然再看一次地图嘛。这个是几号缆车？你刚好看吗？这是二之四嘛？等等，好像走缆车左边右边其实都可以，只是我们现在走的路啊。一下去要靠靠，我看这样子走，我们现在下去就要左转右转，下去还是要走右边的。然后就要靠右边走了，然后好像要靠到，要靠到那个有柱子那里，是不是？好啊，那就好过去就好了。对对对。等一下，我看一下。是啊，是啊。
就是要穿过，我看看，就是要超过广东啦，再折回来。这里也有突突哎，好烦哦。Thank you.
去就到啦。过了，过了这个缆车，要走它的右边。来，你看，你等我啦。你看嘛，这是这叫白桦低配了嘛？对啊，白桦低配是短短的了，这是你今天来练习的地方吗？我看，白桦低配啊，白桦低配啊，走它右边滑下去，就是港多拉了吧？嗯，走26滑下去就对了吧？嗯，过得去吗？要往右去啊。对。为什么没看到港多拉？因为港多拉休息啦。这个线就是港多拉吧？不是吗？正下那个黄色屋子，就是他今天没地方上厕所那个、啊，对不对？你说要绕一大圈去上厕所那个、啊，港多拉的线是这一个，在这里啊、哦，在对面等车还是？2号啊。1号。2号啊。2号。2号的追在哪？追吗？或是我们下车的地方？没有，我发现二号每次来的时候，他都涂不一样，他有时候涂这，有时候涂那。
看到二号就冲过去了。我淋血。这个还好，这个好像没有那个累，吐停下来比较累。你有觉得吗？因为一直连续吧，啊，这个是我们一直在找路，就中间有休息，一直休息啊。是不是指挥的人啊？可以去问他，确认一下二号在哪里等，去问。你可以帮我拿这个扶着吗？日本線のバスはどこです？日本線。日本線そこです。あ、そこです。はい、ここはない。ない。バスターミナル行きね、2番は。バスターミナル。あの、マウント。あ、マウント、OK、ここ。OK。很重、对不对？很难拿、对不对？对啊，都是那个。对啊。可能是你姐啊，没有。妈妈，对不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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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ちょっと。大丈夫すいません。すいません。大丈夫ですすいません。ありがとうすいません。これいいですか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ポケット。ポケットありますか。はい。あ、はい。チップ。チップチップ。オッケー。ありがとう。好像早上也是跟他同一个车哎，嗨，阿萨，阿萨，同じバス，同じバス，可愛い，可愛い ，Hello， 特别好。不会车子又不来了吧？我们要很赶吗？四点五十六。哦。那几号？那不是吧？哎，那是十号。不是。怎么是十号啊？没见过十号。没看过十号，好像是五龙那边的，我就不看了。你看背后十号是什么东西？展不开。展不开。好。
没有写十号啊，就写到八号。对啊，我们这一站就这么多人，那下一站更上不去。这边要过回。我们要来这边转一转。这就是个回转地啊。我拿看你的板，你拿你扶着我的，我看你的。轻多了。没有吧？有吧？52。没有吧？哪有？你都可以单手拿，我没办法单手。因为你没有办法那个啊。如果中间这样扣的话，可以啊。嗯。看你的设计问题啊，它是刚好中间有可以让我放腰而已啊。放腰。对啊，就是我可以这样子，或放手啊，这样子。你的比我的重啦，重啦，举起来的力量重啦。啊，哎呦，朋友们。我觉得差不多了，你这是。因为你自己看那个 size。把它填满填满，这就等于你三根。我这个很重，是我前后都有。还有白底，这容易硬。啊，回去要请他帮你打电话。那是不然，我要再回房间拿那个袋子。哦，鞋子的袋子。吃糖果。小朋友都爱吃糖果。The prophet from Peel。人家不吃我。哎呀，你走，我一开始觉得你是谁？他长得很可爱。他脸一张桃子。啊，哎。他拆包装了没？拆了，他咬过。他不行，他买来，应该再上去一趟。又滑到。说到我们找的下车。那或者到我们下车地方。哎呀，他说有。有车吗？啊，你不用走过去对吧？他跑掉，想让我抽了。It's a Tasaga Kogan resort, Snow Resort users only.因为每停一站就要上下很久啊，一堆人在挣扎，很挤啊。三房车，不要装在车子里。挤没弄远路下。啊，你没电了。我停了吗？电啊，你还没停呢、啊。